这一回家呀就开始拆家，知道我为啥把玻璃都砸了不？因为冬天太冷了。我是辽西地区的蒙古族人，我们这儿啊一年四季分明，冬天可是嘎嘎冷啊，零下20多度啊。为了冬天上厕所不冻屁股，我这不是在我家后屋盖了个厕所吗？都说我们辽西地区上厕所长了个铁屁股，我们这也是肉做的，一样怕冷啊。这不把之前的单层玻璃都砸掉了，垒上墙，换上3层的塑钢窗，屋里再加上保温板，这回上厕所可不能冻屁股了。我这回家一折腾啊，我姐这一天也跟我忙活完了。她是主厨，我是副手，我负责改刀切菜，她负责掌勺。你们看看今天的菜系吧啊，芹菜炒粉啊，这个是我姐拿手的大拌菜，这个是我爱吃的凉拌鸡胸肉，再来个肉炒蘑菇，再来个尖椒炒猪肘。来，有没有认识这个是什么美食的？这是我们阜新的特色荞面血肠。除了我们阜新，还有别的地方这么吃不？我就爱吃这个肥肠，把它切成片儿，放锅里面，撒上点酱油和醋，放上点葱花，搁锅里蒸上个10多分钟就可以吃了。这血肠小的时候只有杀年猪的时候我们才能吃到了，又能当主食，又能当盘菜。这我姐忙活完呢，晚上该烧炕了，她回家去烧炕去。唠会儿吧，别走。烧炕了，别烧了，天暖和了，不用烧。哪睡呀？那你看看我们家这儿的天，哇，特别漂亮。看这云彩，哎呦，太好看了。春天的感觉太好了，你看没？大雁都回来了。这几天我在家，把我家的小阿明也放出来了，他可开心了。如果你在城里待累了，就回到自己的老家待一待，静静心，感觉真好。